为什么台南富邦你会关心喵喵的比赛？不是，今天就这一场哦，加钱看一下。同一的比赛现在已经是加钱看一下了。说剪辑是我很久以前自学的吗？就我开始当 YouTuber 的时候自己慢慢摸的、啊，从最以前拍 JAWA 影片开始，自己用威力导演慢慢的去摸，也没有摸出太多东西来啊。因为我觉得我好像我也不太需要那种很精致的剪辑。以前不是还有装置两分钟？对啊，因为之前就是想说做一些尝试啊。那个时候也是跟 YouTube 官方有开会，他们建议可以做一些这种短片，然后类似日更的东西。然后那个时候我才想到说，哎，好，不然我来试试看，把每一天的战报做成一个很短、很及时的影片，看看这样效果怎么样。做了好一阵子，其实效果还蛮不错的。以我需要花的时间跟我拿到的流量跟收益来讲，其实还不错。只是那个东西就是，基本上没有太多内容，就是很快速的把今天的比赛讲完，就只是流水账，然后叙述这样事情而已。但是因为大家还是有这个需求，所以这样子的影片是成立的。只是做到后来会觉得，哇，这样的影片好像会占据我频道太多的篇幅，然后变成是我其他的影片好像就会被埋在这一堆影片里面，所以就后来就比较没有做。啊，加上时间也是一环啊，因为要做中止两分钟，变成是我每一天晚上的时间都必须要在那边等。都必须要follow那天的比赛，然后比赛一结束之后要赶快来处理，所以有点太赶了。黄玉英说，你去年去明星赛有看到，那时候有看到安娜，那个时候对她还无感，自从嫁娶安娜我就越来越喜欢看安娜。然后那你一定要去新庄看一下，看看 FA 他们跟球迷的互动，我觉得 FA 跟球迷互动能力都超强的，值得去现场体验一下。大哥柠檬真的会乱晕，新庄是盖在海上。他们的互动能力太强了啦，他们不只是跳舞表演而已，他们超级会找球迷互动啊，然后会抓你的镜头啊，干嘛的，很厉害。然后 Lena 说，也是坐本垒后面 ，FA 坐你前面一排，你旁边球迷是柠檬粉，你直接跟柠檬说他是铁粉，柠檬就拿他毛巾去擦汗。是啊，那时候柠檬不会唱歌。那去新庄有特地要买哪区比较推荐吗？买热区啊，热地区都买不到啦。你就热力区之外的热区，应该是 A 跟 B 的1到5都是热区里面嘛，那就买，然后尽量买前面点的位置。然后在我喝饮料的时候突然出现，各种互动哈，各种互动，不只是拿毛巾擦汗这种互动，当然这种互动我也是很推啦。像说安娜抓镜头能力真的强，大巨蛋你在大颗柠檬前面没几排，安娜在靠本人那边还能三不五时看你的镜头比手势，他们这个能力都非常的强，很会抓你们的镜头。哈哈哈哈哈！好，我坐哪里都可以，坐哪里都看得到。不是那个11号，我还要再等一下。我11号我等他班表出来，11号延赛啊，但是我不知道那个班表会不会换，所以我要再确定11号到底要不要去看。11没变。哦哦，刚刚那位朋友。说11号有铁粉区的票的，我可能需要那张票咯。那我就10号看完，留到11号可以哦。但是我本来嗨爆是11号要出欸，10号看完球赛，然后我在饭店做嗨爆，嗨爆做完11号晚上发，然后我去球场看球，可以欸。欸，安娜讲这有道理哦，给 Keisha 念嗨爆， Keisha 也会剪片啊，那不如这礼拜的嗨爆就给 Keisha 做就好了，我连稿都不写了，直接给 Keisha 处理，这个影片直接外包了，嗨爆整只委外。我看到有人在说相机，欸，说相机真的是，我在想说相机要不要换好一点的。上次拍片就是拍那个 N201 的时候，有一集是用安娜的相机拍，发现哦，原来真的好的相机跟便宜的相机差这么多，那个画面完全不一样。黑子一听久说，终于不用看鱼眼广角了嘛，因为那个平常都是拿 GoPro 在拍啊，在户外拿 GoPro 在拍都是广角才拍得进去啊。那平常拍嗨爆是这一台吧 ，ZV-1，Sony ZV-1， 在室内或者是就是我坐着定点拍的时候才是拿这台拍，平常只要走动我就不会拿这台了，走动就是一定是拿 GoPro， 因为这台虽然说他说有防守阵，但是跟 GoPro 那种还是差太多。而且最大的问题是，它的距离太近了，啊。平常拍片，这台我手伸到最远，它拍起来还是人还是太大。是不是在这种相机前面再装一个镜头，就可以拍的比较广角啊？是吗？
因为我看有些 YouTuber 他就是拿一个相机在前面就有一个超大的镜头，拿着他就可以，很轻松的整个人都可以入镜。雷子毅说，换镜头买广角镜，等等，你说换镜头买广角镜，这是两件事情还是一件事情？是我直接换一个叫做广角镜的东西装上去就可以吗？哦，这种不行哦，啊，这个不行哦。ZV-1 不能换镜头，所以 ZV-1 就没辙了，他只能这样。HEC 怎么念啊 ？II HEC 2好，我不管了，安娜说那台就是那台了。我刚看有人在说什么，这台是什么全幅机、全片幅相机？什么是全幅机啊？可以讲中文吗？你们觉得今天这个直播跟我去年有一集在那边跟你们说我要买电脑的时候，叫你们跟我讲电脑设备的时候一样？就聊天室打一堆东西，但是完全看不懂。全幅、FF、半幅、APS-C， 相机有分 APS-C 跟全片幅。哈？感光元件尺寸？哈？感光元件尺寸是要干嘛的？七万是机身，还需要买镜头，先准备个100可以差不多。对不起，那我要再多接几次工商了，各位抱歉。你做 YouTube 居然都不懂这些，完全不懂啊，不懂。我连麦克风的声音都会爆了，你怎么觉得我会懂 ？YouTuber 也是有分很专业的跟那种不专业的啊。很明显，这个材料系专业的不是光学，对我那个时候学的显微镜不是光学的显微镜，我是学原子力显微镜。光学我不懂，蛮稀罕。安娜觉得好笑，就一切都值得。你到底写什么啊？传统35mm 底片大小的感光元件是全幅相机。片幅不同会有等焦、焦段与散景的影响。镜头上24-70nm，f/2 前面那串数字就是焦段，这个吗？那个是光圈。啊，你不是说镜头上面有写？啊，这不是镜头，所以这个是光圈。所以我的相机没有镜头，我上面这个东西叫光圈。哈哈哈哈哈哈！又被骂了。可以拆的才叫镜头，啊，不能拆的就不是镜头。有镜头但是没有标，所以我的还是镜头。我有镜头嘛？对对对，我这个相机是有镜头的。所以光圈在镜头里面控制进光量的大小哦。光圈比较大哦，光就进来的比较多，所以在暗的地方光圈大的可以拍的比较清楚。我懂，我懂，我开始有进步了。啊，我这个就是光圈比较小，所以在暗的地方拍起来不漂亮。光圈大就可以拍到比较多东西。那 GoPro 就是光圈很小，因为 GoPro 在晚上超难拍东西，所以 GoPro 是光圈非常小的相机。没救了。等一下，为什么 GoPro 又变成感光元件的问题了？ GoPro 是感光元件小，啊，可是不是光圈太小让它进的光太少吗？啊，我怎么知道它感光元件大不大？你直接开 Auto 模式拍摄啊，我一直都是开 Auto 模式拍摄的啊，我从来没有用过其他模式啊，所以我之前去拍那个老虎队的那个数据分析师的那支访问的影片，才会整支影片对焦都对在后面的路灯啊。我就是不会用啊。你们有时候看我的影片就会对焦都对到其他的地方，就是我没有在设定啊。摄影就是学光圈、快门和 ISO 是什么？纯常打率，不然还是什么？原来 Auto 模式就能39万订阅哦。看，刚被说白痴，现在开始变天才了，开始被称赞了。一手就是拉开单打的意思，又变篮球了。我之前还有一台相机啊 ，RX 170，看一下哦，这两台上面写的数字，哪一台比较好？我记得是 RX 100 N7 比较贵。那我现在知道怎么分了，它的数字范围比较大，应该就是比较好的。我要买那么贵的内单眼，结果只会用 Auto。RX 170比较好，对，但是这台被摔坏了，这台已经没办法开机了。越换越烂，对啊，因为这台被摔坏了、啊。然后那个时候我上网查，就查人家说 ZB1 其实就 OK 了，如果只是拍影片的话。公司体育不要偷偷臭，人家桃园的排水已经进步了。要不要盒子里翻说明书出来？不行啊，我买东西没有在看说明书的啊。虽然说我什么都不懂，可是我买了我还是不会看说明书啊。大哥柠檬，我不是地图炮，包括我认识的李祖男只会叫别人看说明书，自己不会看。这是声音回来了吗？声音回来了吗？有声音回来了，声音回来了。我刚刚我的电脑的 USB 又断讯了。一个全职 YouTuber 这么多年的人，相机不会用，电脑设备问题一堆，到底是怎么办到的？
我怎么可能活到现在的？还在为导演剪片，对啊，我为导演剪的比较顺。麦克 Penguin 说有自己在拍片，发现最后做 YouTuber 真的是在做装备军备竞赛。我就没有，我是一个完全没有军备竞赛的。啊，对啊，像我在拍影片的时候，有的时候一边拍，我、哦、那个画面的亮度就会变，就是可能现在比较暗，等一下变比较亮，所以我在剪辑的时候有可能会画面有时候会闪嘛，有时候现在是比较暗的，然后下一卡突然变成比较亮，那要怎么调整啊？那要设定什么东西？等一下，刚刚这个帮忙删除洗版的，竟然是公视体育，我竟然让公视体育来帮我这边当小编哦、啊。不是我让你当管理员，只是让你的名字比较明显而已。你不用帮我删，没关系。这样不好意思啊，小编都外包了，他们家的小编过来用。M 模式，我是用这个。智慧是自动辨识场景特性并拍摄影片，这个应该就最好的吧。固定机位推荐 M 模式，对，有个模式叫 M 模式吗？就是看下去你被船长骂也会开心的模式。这样就懂了。A 也行，调EV， 按进去 A 模式之后呢，光圈转最大。光圈从哪里转？从哪里转啊？唯一可以转的只有这个，只有这个圆盘啊，这个吗？它转就是光圈吗？哦，有的数字在动了。现在是 1.8， 所以如果是这样子拍，它的光就是固定的嘛，亮度就固定。反正我下礼拜嗨爆拍了。然后你们看看哪里出问题，再帮我留言跟我讲，看我有什么东西没有改到。A 模式光圈调到 1.8， 哇，不一样了。我现在是一个懂相机的 YouTuber， 害怕变成摄影作业。